其实我觉得唱歌是一件非常累人的事情，尤其是当你投入在这首歌当中，你会有很多的画面跟回忆。不晓得在座的你们在听到我的歌曲的时候会有怎么样的感触。前几天其实我真的是一个很怎么讲，算是一个感性的人。像那天就是我自己包车嘛，然后我坐在车上，我就真的是素昧平生的一个司机，然后我就跟他聊天，然后就听他讲起他人生的故事。我发现说，就一个不认识的人，但是他的故事是很让我有所悸动的。我觉得其实每个人在从落地的时候不会走路，然后到会走路，然后从会走路最后到不会走路，然后了却了，完结了这个人生。其实我觉得在座的每个个体，每个人都是我唱歌的力量，所以真的很谢谢你们。所以都是我一向鼓励大家的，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好好的爱自己，因为你们都是最 special 最特别然后最棒的。然后谢谢。然后所以既然我们来人间走一遭，就不妨听一下下面这首歌，叫做《人间剧场》。